大家好，我是小子，又到了喂鸵鸟的时间了啊！现在早上7点半，看看这些鸵鸟，都等着开饭呢。咱们现在开始拌料，看看咱们这喂鸵鸟这个速度有多快啊！特别好喂这个。我就是用这个机器啊来搅拌饲料，饲料、草粉都放在里面兑水搅拌均匀就行了。啊，有个30分钟就可以了，是吧？它比人力速度要快一点。看看都等着呢，咱们现在开始放料。没有了，把这个底部给它打扫干净。已经喂完了，看看几十只鸵鸟，有个10分8分的就喂完了，特别快啊！这个是不是都吃的特别快？昨天下午下的雨。这个场地都是稀泥，这个鸵鸟特别皮实，下雨的时候它也不进棚，也是在外面休息。大家有喜欢鸵鸟养殖的，咱们可以给主播点个关注啊。今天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再见。